陈琳，好了，你就不要再看了。分数再低也没有 Ken Ken 的30分低啦。你看 Ken Ken，你安慰他，你安慰他。我30分，你应该也不可能烂到哪里去。对呀，给你30还要烂，没关系，这只是个通告而已。对，不会记到你的成绩单里面哈。他也考过15分啊。不用再鼓励孩子了。今天就是你，小明星打分单。